有民众吃饭也咳，睡觉也咳，整整咳了半年，还瘦了10公斤。就医5次之后，终于发现是罹患了纤维化菜瓜布肺。但是确诊之后，这平均的存活时间却只有1年。 吃饭也咳，睡觉也咳，平时没讲几句话就咳不停。开药局的陈贝贝就诊后才发现自己罹患了菜瓜布肺。我以为是感冒的时候，平常我气管就不好嘛，后来就咳嗽。 它就是我们的修复过程中不知道什么原因，这个一直持续的这个纤维化，所以把我们正常的肺呢都破坏掉。而之所以叫做菜瓜布肺，就是因为肺泡还有血管之间的组织增厚，形成了疤痕，失去弹性。肺的外观就像菜瓜布，有一丝一丝的纤维，还有空洞。大部分患者在确诊时间已经是中晚期，而菜瓜布肺夺命十分快速，平均存活期间大概是2到5年，甚至有时活不过1年。大部分都是因为这个呼吸衰竭，就是我们的肺的功能已经都破坏掉了，所以它就呼吸衰竭。医师表示，感冒时咳嗽大概是2星期左右，但是如果持续咳嗽，就要赶紧就医。那再来就是运动的时候会胸闷啊，或者喘。那有些时候呢，它会体重减轻，因为它这个花费很多的能量在呼吸。有时菜瓜布肺会被诊断为心脏疾病、气喘或者是肺气肿，建议还是要多看医生，才不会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记者王明雄台报道。